文明人格。图网络01，别装可怜，其实我比你更会演，只是我不屑像你一样装。02，你没有遇到更好的人，是因为你没有变成更好的人。03，冷漠的人，谢谢你们曾经看清我，让我不低头，更精彩的活。04，别用你的无理来嘲笑我的不足，因为我本来就不是为你准备的。05，有一些人的感情不是早点睡，就是多喝水。06，有时候不能怪对方不好，只能怪你自己把对方想得太好。07，生于这世上，没有一样感情不是千疮百孔的。08，人只有经历的多了，才知道什么时候该善良，什么时候该心狠。09，在这世上，很多事情你可以不理解，却必须接受。10，远了怕生，近了怕烦，少了怕淡，多了怕柴。11，深不过真情，凉不过人心，美不过回忆，伤不过别离。12，风吹散的情话终究沙哑，已经走远的人不爱也罢。13，对身边的人好点，因为重要的人越来越少，剩下的越来越重要。14，要习惯任何人的忽冷忽热，也要看淡任何人的渐行渐远。15，你可以什么都听，但不能什么都信。16，成长就是活得越来越酷，朋友丢了一堆，以前得不到的，现在不想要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